身为顾城景之时，早年被大公子谋害，后来得知现今你便是浮生。我记得他已经被处死了。此生，你觉得谁会与他相似？确有一人。细想下来，害景人父母之人，的确与浮生有几分相似。看来你的神力只能维持到现在了。此一别，不知何时能再相见。无有，保重，保重。景言公子，你用手触碰一下土地。这是净化术，你能力出血，身体有些不适，很正常。你且先回家歇着，5日便可以为我们清除障碍。多谢将军。你还要打算跟多久啊？出来！你这样，可不像我认识的碧草。都知道这天上天下就你一个上古神了。方才那景言又是怎么回事？现在只有我一个上古神。可很久以前呢，在天外天之上，可不止我一个上古神。因为太久远了，不仅是对于你们，对于我而言，也遥远到无法追溯。这景言也是顾城景，他曾经是我的好友，他叫青叶，银发，玄瞳。千机，你可知道，天域的小仙们做了一个上古神智慧排名，你在第3，我和行止分别在第1、第2。行止，
你可是以1票之差输给了我，要加油啊！他还曾是天外天最神机妙算的神明。那与神君相比呢？我个人觉得，我比他强。王爷不信？我也是这么认为的。那之后呢？他为何不是神明了？因为他爱上了一个不该爱的人。他为了救他的爱人，滥用神力，违逆天道，神格被废。还有谁能处罚神明？神力乃是天授，受天道的制衡。这种强大的力量，如果被私用，这世间岂不是乱了套？其实啊，这天外天没比这世间逍遥自在多少。星夜被贬下凡间，在凡间流转。可对上古神而言，在世间流转根本不算怎么，所以天道让他生生受凡世之苦，次次与爱人相忘，永远错过。又见你，清风校园的两盏，梦醒时分，谁又轻叹苦短？眼前未见你，沧海无从更辗转，只余星空余年无常难暂，像一汪苦水。甘愿沉默不知返，水中月似谁兮，如水一怎断？长夜太寂寥，有你方可渡彼岸，无所求，为你空谈。斩断囚笼，只剩续一场梦，转动星辰，愿速会初相逢。总是天地变幻，回忆太汹涌，满目的红，苍茫之中相拥。世间事换作尘埃一扫，离合最匆匆。宿命哪怕难为，偏要与共。不惧碎裂，花天边一缕风。痛起誓言，纷飞中再重逢。仍有万物同在，容一片星空。他愿归来，遨游碧海苍穹。这一次，他又遇到了锦溪与失罗。他究竟喜欢的是谁？你知道吗？天知道。神君当真不知？
我方才唤醒了他的神格，给了他一丝神力，希望他会察觉到一点蛛丝马迹吧。但究竟结果会怎么样，皆看造化。还望天道，我要赶尽杀绝。那他这一次又要错过了吗？他们之间的命运就是错。不，虽然青叶被天道剥了神格，但上天也不可能时时刻刻地盯着他，去干扰他的生活。上一次作为顾城锦与他的发妻生死与共，却惹了个妖灵，让这妖灵为了他丢了自己的性命。这一次，他作为景言与景熙从小一同长大，却又心系失落，在这两人之间摇摆不定。既然在凡间流转，那人的命运就是3分天造，7分人择，这些都是因为他的选择，这怪不得命运。你也用不着拿命运去包庇你的神仙志。你这番话倒是挺有意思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景言这一次的魔力一定还是跟情有关，这些都是你我无法插手的事。他们的热闹也只好看到这里。那你为何要唤醒青叶的神识？你就不怕日后也遭天谴吗？青叶虽然是天法，但他并没有什么罪大恶极的过错，所以我唤醒了他的一丝神识也无妨。气息很弱，不及他从前的万一，但足够给那些村民百姓解毒治疗了。要让我遭天谴，怕是不行。哦，原来神仙不是没有感情，是不能动情。差不多回去了，走吧。嗯。我去帮他解个毒。嗯。大仙，芙蓉仙君让我转告二位，他已经按照大仙的吩咐回灵界通信去了。走之前还惹得景言哥哥生了一通气。感觉一下。行，我知道了。谢谢山君。那芙蓉君心里只有1分是真心想帮景熙笨丫头，其余的心思皆是想占人家姑娘的便宜吧。偏偏这笨丫头还把芙蓉君的话当真，好色花心之徒，到哪儿都改不了本性。我也想看，给我看仙君的手帕吗？是啊，你看看，让我也想。真好看！那是天宫上织云仙子的手艺，想必一定是芙蓉君给的。人走了，东西还留在人间祸害。王爷真是为姑娘们操碎了心啊！若有朝一日我与芙蓉君成亲了，我还得想个办法，让他怎么不要再招惹姑娘。看来人们对新日子和未来的期盼，与我灵族人民都差不多啊。不如我们也凑凑热闹，正好出出晦气。烟花在天上炸，哪能去除人身上的晦气啊？让他们热闹去吧。入乡随俗，
说了，新生活，正好体验一下人间的节日快乐。他们这个生活都是你给的，你就当做他们在感谢你了。你不要走我前面了，怎么了？因为看见了你，我就再也看不见别的色彩了。用我炽热演绎一首歌，点燃世间的虚妄。心的划过绚烂几场，才算不忘。蓦然回望，刹那记得，却夜夜观当世人心的目光。色照山野，坠落间缠绵，绕了心几圈。三烟云漫过彼此相交的视线，呼吸缱绻，羽化一段线，串联过尘缘，绕你我几遍。偶然似注定，只因只与你相见，一夜万年，是雨落流云渡风，
碧水心泛起涟漪，不经意沉迷俗世情梦，相伴朝夕。如此刻像是无声抵过千言，此一世唯与你才算作成全。每一回眸你在身边，像静默于眼中眷恋，难冷却再浮现不变。如此刻像是无声抵过千言，此一世唯与你才算作成全。每一回眸你在身边，像静默于眼中眷恋，难冷却再浮现不变。像是无声抵过千言，此一世唯与你才算作成全。每一回眸你在身边，像静默于眼中眷恋，难冷却再浮现不变。等不及抛开日月，紧紧相连，共归去，愿世事只为你盘旋。每度论战，有爱绵延，一如远行，暖色满天。千百世，另一人不倦。再几年，你能护着你。赤罗姑娘，我还以为你走了。简言公子，你在编什么呢？还记得吗？幼时我被江湖门派抓走，你带我逃走之后，为了安慰我，还教会了我编草账。我方才还在遗憾，这次重逢又没能和你好好道别。幸好你回来了，终于可以和你好好道声再会。明日我打算带景熙一起回去了。这个丫头再待下去，都不知道野到哪里去了。
这是怎么了？走路就走路，吃东西就吃东西，哪里学的规矩？这是之前芙蓉仙君教我的玩法，一手馒头，一手包子。他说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不学好，满嘴的糖，多脏！好吃吗？好吃，再吃一个，再吃一个。那他这一次又要错过了吗？他们的命运就是错误。我身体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，是时候该回灵界了。何不在人间多待些时，待瘴毒清除干净，再回灵界也不迟。多事之秋，若灵尊知晓之后，应该会安排此件事宜。我还是赶快回去吧。瘴毒事关重大，我随王爷一道吧。好。王爷，王爷，你终于回来了！你干嘛呀？快起来，好好说话。王爷，您不知道，芙蓉君那个祸害他又来了。他一来就开始天天黏着莫方将军，四处跟着将军走，不仅妨碍将军的公务，先前那些风言风语又开始了。这个芙蓉君，哦，还有王爷，洛天神女也来了。洛天神女，是谁啊？洛天神女是仙界的封号，她叫幽兰，是芙蓉君的姐姐，天君的亲孙女。此刻灵尊正在议事殿接待呢。朱飞将军，朱飞将军，请留步。朱飞将军，我刚刚听说了一件很重要的事儿，你想不想听？我不想听新言。你听我把话讲完嘛，让我说说。今天来咱们灵界送拜华宴请帖的这个小仙子啊，尊号被称为洛天神女。这个尊号里能带神女二字，你可知为何？我不想知道。她和芙蓉君都是天君的孙子儿，但是芙蓉君呢，只能称为芙蓉仙君。这个神字的称谓可不是乱用的。我知道。那你肯定不知道他跟上古神是什么关系。将军，先下去。那你说说。在咱们灵界魑魅之乱之前，这个小仙子啊，因仙根不全，久卧病榻。天君，仙子这病，恐怕只有天外天的行止神君才有办法了。可这天外天，只有上古神能治，我等只能点燃祈福灯，望神君知我困苦。救幽兰于危难啊！
我这么跟你说吧，大家全都以为这小仙子她就救不回来了，但你猜怎么着？你猜不到，偏偏就是这么巧，这个行至神君呢，他就离开了天外天，把他带到了天外天，这么一治，好了，痊愈了。你知不知道，仙界的人呐，就认为这幽兰仙女与行至神君有缘，天君呢就赐了她一个尊号，叫洛天神女，以为洛天降福，神佑之女。上北将军，你话真多。这叫缘分，你懂不懂？之前呐，要不是你跟我说这上古神极难见，我差点就把这事给忘了。我们下届想见一次上古神，这回知道吧？啊，你就说前一阵啊，行者神君在咱们这住了好久一段，我以为他要在咱们这安家。上北将军，王爷不喜欢听你说闲话。我跟你说啊，就算王爷在这儿，我也敢这么说，是不是？那个仙子啊，她就是喜欢上了行者神君，你知道吧？灵尊，芙蓉君已寻回，沈离特来复命。神君，见过神君。幽兰见过神君。灵尊不必多礼。神女还未得见，这是灵界碧苍王沈离。不知碧苍王为何与神君同行？不过是同归，有甚奇怪？而今碧苍王已是我王帝既定之妻，如此还与神君同行，恐他不妥吧？整件事啊，我说出来你们可能不太相信，但就是这么巧。我本来不会与碧苍王一同出现，就在我打算返回到仙界前，我四处游历了一番，我忽然发现锦绣城瘴气四溢，前去打探，就很巧在城里遇到了前去找芙蓉君的碧苍王。瘴气一事，事关重大，我便与碧苍王结伴调查。这后面发生的事，想必芙蓉君已经告诉你们了。那个时候，碧苍王中了非常严重的瘴毒，不易返回灵界。我便让芙蓉君先回来禀报，我则助碧苍王清除瘴气，所以耽搁了一些时间。这个神君说的话真真假假，倒是自然，他就不怕我这个当事人戳穿他？仙子还有什么地方觉得不同？神君叫我幽兰就行。幽兰觉得神君行事自有良多，是我多言了，望神君恕罪。忘记问仙子此次来所为何事？我是为了百花宴的请帖而来的。300年一度的百花宴下月18就要开了，天君让我给灵尊送请帖，邀他入宴。原来如此，你不说我都给忘了。神君忘了也无妨啊。不日幽兰便自会请命去西院，点燃祈福灯，给神君送帖。行，多谢。灵尊，关于人界锦绣城瘴毒一事，沈离还有情况禀报。求问尊上，此间闲事可有了结？
那幽兰就先告辞了。神君不走，我灵界正事，你也要探听？我不能走，我刚都说了，瘴气一事事关重大，我当然要听听。灵界不敢瞒于神君。沈离，说吧。此次瘴毒一事，芙蓉君怕是禀报不全。在我们找到贼人老巢之前，各处地仙相继消失，他们皆是被贼人所掳去，却又不知掳走他们要做什么。而后他们皆称掳走他们的人身上带有灵气，怀疑是灵界之人。在我与贼人交手之后，发现那人身上确实带有灵气。那人名唤浮生，求问灵尊，是否知道咱们灵界何时有过这样一人？浮生，我也从未听过有这么一个人，能致使你重伤，应该不简单。伤我的人，并非是那人，而是子夏。子夏，应当是那人盗走了子夏的尸体，将他们炼制成似人非人、似妖非妖的怪物。他们力量强大，懂配合，仿佛变成了没有生命力、只听从指令的傀儡。若这样的傀儡被炼制出成千上百只，怕是不妙。炼制傀儡。血色天地变已散成黄，玄光如花映一城的希望。林墙的锋芒，射四方的喧哗，是与非似墨似幻。轻落红尘变一念成王，再多缠绵筑一生孑然。浮生梦话，与你把酒相望。既然恨铭刻入骨的泪，不负这一趟世间的缘，完整了心的空缺，再各赴诗约。倾诉明知故余生的劫，断指连诉凛冽的界限。星辰烈焰，山河共剪，如初颜。这一趟世间的缘，完整了心的空缺，才各赴诗约。倾诉明知故余生的劫，断指连诉凛冽的界限。星辰烈焰，山河共剪，如初颜。星辰烈焰，山河共剪，如初。